钟梅雷呀、啊，我们来看斗数星耀里面，如果他喜欢你的时候啊、他会有什么样子的肢体语言？你要怎么分辨？仙女直播室，凡人才做选择，仙女什么都要。是不是很久没有看到我们了？有没有想我们？我是谁？我是嘉瑜啊！你忘了我了吗？我是凯莉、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讲哪颗星耀？天同星马吉，马吉星是不是？马吉星马吉会喜欢你的时候会有什么表现？就是夏天摇摇杯，然后冬天小抱枕啊。哦，感觉很舒服哎、欸。嘉瑜老师，夏天摇摇杯要怎么摇？不要乱 Q 我，我真的会摇。有了，不是这样子，是这样的啊。对啊，其实那个天童就是这样子，喜欢生啊。好啦，不要这样吗？可是嘉瑜老师，我想问一下啊，如果是对朋友的话，他有什么样不一样的动作？哦，朋友就不会了，朋友会看状况，朋友可能就这样子而已啦。用指尖哦，就这样子，对，用指尖就这样子而已。然后呢，对，稍微自己身体扭一下，那讲话会奶奶的这样子，奶奶声这样子，小碰奶奶声。好啊，我没有这样子啊！哎呀，你不要这样嘛！真的，奶奶声这样子，就是各种很可爱，可爱感。对，就是像一个这个小芭比娃娃一样，很可爱的样子，可爱爆棚。那如果是对喜欢的人呢？哦，对喜欢的人哦，那就是黏在一起，黏在一起哪有？对，天同星马吉嘛，对他最喜欢跟他喜欢的人天天一直黏在一起，草莓大福，没错。黏黏又甜甜的草莓大福，我们刚应该拿一个草莓大福来这里哈，现场当吃播。对，然后呢就一直黏住，都不要分开，都不要分开，没错。哦，所以呢，天同的人呢，如果他有喜欢的话呢，就是会黏住，然后呢就会变成夏天的摇摇杯，就会摇，一直摇，一直摇。不要这样嘛，哎，这样有点像马景涛。哦，OK，当然不知道他是谁。妈，我们现在透露年龄了。天哪，你喝吗？喝了。好，那我们第二颗星啊，来介绍贪狼星、大桃花星。大桃花星，如果他跟你熟的话，他跟你连身体都很熟。好害羞哦，这是什么概念？这种连身体都很熟哎。嘉瑜老师，那贪狼的人啊，贪狼星人啊，如果是对待朋友的话啊，他会用什么样的肢体语言呢？其实贪狼星呢，他就是一个很热情，跟人家没有距离的一颗星啊。所以呢，当他看到朋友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情要先干嘛？抱一下啦，一定是这个样子的。对，直接从大抱开始打招呼。可是这个时候啊，如果是我的对象是一个异性朋友的时候啊，那个异性朋友可能有喜欢吗？就是一般的朋友，对贪狼来讲，一般的朋友，但是他是异性，见个面也是要抱一下啊。那个异性朋友可能就会脸红耳赤了，就害羞了，因为贪狼就是太热情，害羞。对，所以那贪狼都已经对那个朋友都这么热情，那如果他对喜欢的人呢？对喜欢的人哦，那个就是整个身体的重量都在他的身上。就是不只有大爆还会怎样？对，不只有手还有脚啊。哦，就是它停留在你身体上的时间会变久，会久一点哦，就一秒钟、两秒钟、三秒钟，会持续多久？用秒没有办法数。哦，就是时间会变久，然后面积会比较大。对，面积比较大。对，就是爆完了之后停留时间久，然后面积比较大，还有重量，还有重量。对，身体的重量会全部在你身上，就是整个会粘上去的概念。会。哦，所以其实辨识度还蛮高的。辨识度这样高吗？可是我觉得要看跟你这个对象。如果看对象，对啊，因为他其实贪狼的人很容易让人家误会说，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你怎么对我那么热情啊？那么热情，对哦，因为光大爆就会有大抱抱，爱的大抱抱就会让人家觉得，哎呦，他钟意我啊！对啊，这样子，而且贪狼的人啊，就是讲话的时候啊，也会有一些会拍对方的这个肢体语言，但他不会停留很久，就是这样拍一下这样子。但这个要对好朋友，好朋友对会拍一下这样子。啊，如果喜欢当然就不是拍了啊，就。黏住，脚也要上去了，手跟脚都会，手脚并用，手脚并用。哦，对 ，OK， 脚一定会上去的。
凯莉紧张，凯莉紧张，我没有，我脚不会上去。那佳宇老师，如果是破军星呢？哦天哪，那个破军星就像一个大将军一样冲锋陷阵，你觉得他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呢？就是距离是自己制造的，没错，没有距离也是自己制造的，对，就看他要不要跟你有距离。那如果他是对待朋友是怎样？对待朋友，他其实也是一个很热情的啊。哦。然后呢，很喜欢跟你分享一下他的自己的一些很成就、很有成就感的事情。成就的事。对，所以当他在跟你讲话的时候，他一定会看着你，看着，四目交接，四目交接，炯炯有神。对。但没有爱的能量。没有，那只是一般朋友而已啊。一般朋友。对。而且会比较像是阿萨里，然后对对对，他非常的阿萨里，很阿萨里。嗯。很豪放、很豪迈的一个个性，所以他普通朋友讲话的时候，他也会这样子。哎，我告诉你哦，所以跟破军星要确认眼神，不要确认碰碰。破军星你很难跟他确认眼神哦，因为你可能会不小心被他电到。那佳宇老师，那如果他对喜欢的人会怎样呢？哦，对喜欢的人啊，天哪，变好多、哦。那个对喜欢的人呢，他可能就不经意的给你一个小惊喜，例如。突然的亲你一下嘴巴，亲一下嘴巴，例如突然的亲一下耳朵，各种突然哦，突然亲一下嘴巴，突然亲一下耳朵，对喜欢的人，就是他那一种会有非常热情如火，大火燎原，燎烧你的各种聊、哦、那个聊非常大聊，非常大聊，对，突然亲一下你的脖子，然后你如果说你干嘛弄我啊，他一定会说难道你不爱我吗？你不喜欢我亲你吗？我怎么觉得这一出戏常在我们的 office 上演这样，因为我们有一个非常热情的破军哥哥，对，我们办公室有个破军哥哥，破军姐美眉啦，哦，都好都好，就不出小花哦。对对对，哦，原来哦，所以那刚刚的天童啊，还有贪狼啊，还有破军啊，他们都是在对跟人的那个肢体语言都算偏多的嘛。是啊，是啊，而且天童星啊，他如果喜欢的人啊，他会很喜欢你抱他，很抱哈、哦，而且抱他你也会觉得很舒服，所以是小抱枕。对，因为他就是肉肉的。然后你就会抱起哦，好像是棉花哦，好像小棉袄一样。而且他就是整个那个没有什么拒绝的能力。他不会拒绝你，没有什么拒绝，他非常的厚揪。对，没有拒，连抱抱都厚揪、对，所以他其实很适合被当做喜爱的人来对待这样子。对，如果喜欢天童的，要常常给他抱抱。对。对，所以啊，那就看看你喜欢哪一种 style 的肢体语言。对，要选好，不要选错。对，啊，就是要分辨好那个。对，要分辨好啦，因为就贪狼很容易让人家误会啊。不要错爱，也不要错认。那我们刚刚的指标星要大家要记得哈，忘记的再回去看。那想要再听哪一颗星耀的种 A 雷？种 A 雷啊，如果想要听哪一颗星耀啊，他是不是喜欢你啊？留言给我们，要记得。关注我们的仙女直播室，拜拜，拜拜。